大家好，我是斐济的 Daniel。今天呢，我们来再次聊一聊斐济的这个退休移民签证啊。当然，今天呢，我们聊的主要的内容呢，不是这个退休移民的优点啊，我们把重点呢放在这个退休移民的这个风险上。那么，由于这个斐济呢是一个就是空气好、水也非常好，而且呢就是物价也不是很高，那么就很多人呢，想在退休了以后呢，来到斐济，那么过这种退休的生活。而且尤其是像我拍的视频，还有其他博主拍的视频呢，通过这个视频呢，大家都觉得这个斐济啊看起来非常的漂亮。那么很多人呢就想来斐济生活，那么斐济来生活呢就需要一个长期的签证，而这里呢最快捷、最方便的，当然就是这个退休移民签证了，因为它只有2个条件。第一个条件呢就是你年满45岁啊，还有一个条件呢就是你有40万人民币。那么大概这个2个条件就是满足了以后呢，基本上啊。都能通过这个签证拿到第一次就拿到这个3年的这个签证，那么3年以后呢，还可以轻松的这个续签啊。那么今天呢，我重点啊就想聊一聊这个签证它有哪些缺点，而且它如果你办理它了以后呢，有哪些风险啊？第一条啊，就是这个虽然办理啊，它一次性是3年，但是你3年以后的你是需要续签的。为什么我要就是特别想做这么一期节目啊？因为最近呢，我身边的朋友呢，其实就是跟我来的人呢，已经是第2次，这个续签了。我也是第2次续签了。那么第1次续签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很容易的，我感觉我身边的人基本上啊，都能轻松的过。但是由于最近呢，这个斐济的移民政策呢，发生一些微妙的变化。据就是这个民间传说啊，这个斐济的移民局呢，这个官员啊，还有一些工作人员呢，换了非常的多。就是新的移民局局长上来以后呢，他这个里面的这个管理机构发生了巨大的改变，那么这个移民政策呢，大家都知道，在斐济这种小的国家，移民政策它感觉是有弹性的。有弹性的意思呢，就是人为操作的这种就是说可能性是比较大的。那么移民局的局长换了以后呢，就悄悄的发生了一些变化。所以在这第2次这个续签的时候呢，我身边很多朋友啊遇到非常多的障碍啊，甚至据我所知啊，就据这个小道消息啊，那么有的人是没有拿到这个续签的，那意味着没拿到续签，就要么就改成其他签证，要么就只能离开斐济。所以当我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呢，那么我很迫切的呢想把这个消息呢告诉我的粉丝，也告诉这些观众，希望呢在这个办理这个签证的过程中呢，需要考虑到这一个因素。那么据我现在所知道呢，就是他们这个第2次续签的时候遇到哪些困难呢？今天呢我就先是一一说来啊。第一个呢就是有一部分人呢，他来到斐济以后呢，他在这儿生活，那么是政府是要求存10万斐济币在这个银行里面。那么这些人呢，因为这10万斐济币呢，有可能是有些是借的，也有可能是从生意就是里面抽出来的。那么这笔钱呢是有用的。他们来到斐济以后呢，把这个签证办理以后呢，就把这个钱呢就转回中国或者转到其他国家去，那么并没有留在斐济的银行。当然我们第一批刚刚来的时候呢，很多人也是这样操作的，只要拿到签证以后，在这儿待3年，那么我们把这个10万斐济币呢挪用到其他国家去，或者是移回中国，到了第3年以后呢，再把它寄回来，那么这样的话，这个钱可以充分的利用，就不需要存在这个银行里面成死钱，是吧？那么很多人都这样想，那么我们第一批刚刚来的人呢，也是这么干的。实际上呢，在我们第2次续签的时候呢，很多人也这样，但我没有啊，我是老老实实的把钱一直放在这个银行里面，而且呢是每个月正常的使用。但是我身边的有的人呢，他可能把这个钱呢就挪用了，带回去了，很多是又原路返回了中国。那么带到他第2次这个续签的时候呢，那么把这个签证的资料递上去以后呢，很快就打回来了。甚至更严重的人是什么？是在这个你在拥有3年签证的过程中，移民局发现你把这个钱原路返回了，而并没有把更多的钱转回斐济，那么这个签证就被取消了。当然最糟糕的是被取消以后是限制你20天必须离开这个斐济啊。那么你在这20天以内呢，你要处理你的，比如说你买的这个家具啊，甚至有的还买了地，有的还买了房子，那么在20天是不可能这个处理所有的这个投资的东西，那么这个就会造成巨大的损失。还有一种呢，就是说在这次第2次续签的时候呢，他们根本就续签不到，那么怎么办？那就要去申诉。你知道在斐济这个地方啊，尤其是你语言如果不是很好的话，那你要去申诉，那会
非常非常的麻烦啊。所以说，那么第一个呢风险就是说，你在续签的过程中可能会遇到比你想象中的困难，并不是那么简单。因为当然，我们这一批来的时候啊，就是第一批来的时候，我感觉我们续签还是很容易的。虽然有的人呢时间稍微长一点，但是最终都是续签了。甚至我听很多人啊说，就是那个存款啊，只有他要求10万斐嘛，实际上只有3-4万斐的，当时都续签了。但是今年就是这一次新的移民局局长上来了以后啊，这个续签就不是那么容易了，那就必须达到他的要求，就是第一，你还有这个银行卡里面必须还要保证有10万斐济币。第二呢，在这个你居住的这个3年以内，你的钱呢是必须要有正常的流水，比如说每个月你得用个700-800斐济币吧，至少700-800斐济币，你就算节约一点啊，那么有一个正常的流水。那么第一呢，就是有这个10万斐济币；第二呢，有正常的流水。那么还有呢，就是关于这个财务这一块啊，要是一个按照它的一个标准，那么你才能正常的这个续签，否则的话，可能在续签的过程中就会带来很多的麻烦。好了，这个是第一个啊，我认为第一个就是投资这个退休移民的一个风险。还有啊，就是第二条呢，就是其实跟第一条有一定的关系啊，就是这个资金其实是按他的这个就是移民局的这个官网的这个要求的话，就是存进这个斐济银行的这10万斐济币是不允许拿来就是做其他事情的，只能拿来消费，比如你到超市里面购物，或者是你买车，或者是你租房子，总之你在里面取钱出来，而不能就是说把这个钱呢就是拿来用作什么拿来投资啊，或者是拿来转回去啊，这个资金的流动它其实是有要求的。所以说很多人呢就是误以为就是这个钱呢拿来以后呢，就是可以把它转回去，或者是任意的消费，其实不是那样的，它就有一定的这个要求。当然，在我来到斐济的时候呢，我也没有在意这些细节。所以说，在这个办理这个退休移民的时候呢，希望就是大家能把这个细节也读清楚一点。正常情况下是要按照它的这个合理合规的在这里使用这笔这个10万斐济币，那么你在第3年的时候呢，你才能正常的续钱啊。但这个是第二条我认为的所要承担的风险，因为有的人把这个钱可能会用作其他地方。那么这个财务问题的话，其实移民局不是傻子，他一查一个准啊。还有第3个风险呢，我认为是什么？就是他不能工作，他是明确就说了，你这个退休移民是不能工作的。但实际上呢，因为你必定只有45岁嘛，那么你说你年纪很大了，干不了活那也不行。那45岁呢，这个年龄就是老，他不算好老，但是年轻呢也不年轻了。不过总的来说，这45岁算是中年。那么很多人呢就要面临一个工作的问题。那么在这个退休移民的这个条款里面呢，是明确说明是不能工作的。那么就意味着你在这儿就是完全过退休的生活。你看，比如说大家看到我现在的年龄啊，实际上我都快50岁了。但实际上呢，我其实还是可以工作的，所以说，很多人呢就会就悄悄的工作，其实这个风险是挺大的。当然，说实话，我在这儿待了5年多，快6年了，确实是移民局呢一般不会单独跑到你家里面来，或者是在路上碰到你以后呢，来问你这个你是持有了什么签证，专门呢来抓你，这种可能性虽然不大，但实际上有一个巨大的风险。就是你的同胞，因为是你的同胞或者你身边的朋友嘛，因为他太了解你了，知道你持的签证是这个退休移民签证，当然你可能会做一点小事情，挣一点点零花钱，但是如果一旦这个你的同胞去实名举报你啊，那是100%的是要取消这个，而且在20天内要给你递解令离开斐济的。所以说，我认为这个呢也是一个很大的风险。当然，如果你已经60岁了，你也有这个财富，完全不需要工作，这个是最好的。如果说是你还想在这里工作的话，我觉得你持有这个45岁这个退休移民签证，我认为是有极大的风险。还有呢，今天呢，我想重点再提一下关于这个45岁以下这个特批退休移民啊。但有的人呢，就是比较慌着离开，所以想早一点呢，就是到其他国家去，选择了这个斐济的退休移民呢。可能就有些人呢就说是有这个特批的这种情况。实际上在我们大概在5年前吧，那么这个退休这个特批呢确实是真实存在的。那时候呢
需要这个总理这些要签字，当然手续也非常的复杂，最后呢可以在42、43岁的时候呢，有的人就拿到了这个退休签证。那么但实际上呢，在今年啊，就是今年这个新的移民局长上来了以后呢，这个在官网上他就已经明确了，45岁以下是不允许拿到这个退休移民的，你只能持有其他的签证，45岁以上的才能这个拿到这个退休移民。所以说，实际上这个特批现在是完全没有了。那么这个呢，可能有的人呢可能会听到一些属于可以拿到，但实际上呢是你会承担很大的风险，因为大家都知道斐济是一个民主自由的国家，那么就意味着什么呢？公务员他不是持续的，那么他很有可能就像临时工一样，他现在在移民局工作，有可能下一次呢就调到其他部门，甚至呢就不是公务员了，他犯一点点错误，随时都被开除，他就像一个临时工一样，知道吧？那么就意味着什么问题呢？当你办理任何这个就是签证的时候，尤其是这个退休签证啊，你通过一些比较简便的一些方法拿到这个退休签证，那可能这个退休签证的话，因为这个办理的这个人呢，就是这个工作人员他被开除了或者是离岗了，那么其实他办理的就是无效的，因为你就是办理的这个手续它是不合规的。大家说到这儿的话，我相信我们中国人一听就能明白啊。那么这个时候呢，你就会有极大的风险。所以我认为啊，就是说，办理这个退休移民，如果说45岁以下呢，我建议啊，还是要办理的其他的签证，不要办理这个退休移民签证，最好是办理这个工作签证，或者是这个总之有其他的很多签证嘛，什么陪读签啊，还有这个投资签啊，这些，我认为更适合你。那么45岁以上的人呢，才更适合这个退休移民签证啊。还有第5个风险啊。我相信呢，就是办理这个退休移民签证的人呢，很大一部分人啊，会想着这个拿到5年以后啊，拿到这个斐济的这个公民，那么很多人呢就想，我在那儿待5年，那么我45岁或者我才43岁，那么我5年以后，那我才不到50岁或者刚刚才50岁，是吧？那么我还可以拿到这里的国籍，那么可以在这里工作，那么我们在这里待5年，那岂不是就是比如说我存个大概人民币100万吧，那我计算一下，那这100万也在这儿就算躺平，那5年以后我拿到身份也可以做生意，自由的工作，那其实也是好事情啊，是吧？甚至还可以让全家都移民。但是啊，今天我说的重点就是但是这个要面临一个重大的风险是什么呢？就这个斐济是非常小的一个国家，它的移民政策其实变化是非常大的，它每隔5年呢，那么这个政党就会选举一次，那每选举一次呢，就可能啊，这个移民政策有大的调整。你比如说拿我来说啊，我们刚刚来的时候，我们这一批啊，我们是在19年、18年、19年、17年来了，这3年来的这个就是来到斐济这个办理这个退休移民的人啊，那么我们当时就遇到一个问题，就是什么呢？一开始我们来的时候，就是官网啊，或者是这个官方，那么说的是待5年，10年内待个5年，你就可以拿这个身份。但实际上呢，真正到了5年的时候呢，移民政策变了，所以造成了什么？特别在17年、18年呢来的那一批啊，刚好已经到5年了，那么他不办了，他说对不起，我们的移民政策改变了，要改成什么？改成10年。很多人就是真的是气得差点吐血啊，那么最后很多人就离开了斐济。我知道都有好几个人啊，那么是没有拿到斐济的身份，在这儿白白待了5年，钱也没挣到，甚至有的人呢还各式各样的被坑，那么损失了很大一笔钱，那么灰溜溜的离开了斐济，纯粹是骂着娘的离开了斐济啊。那么这个就是移民政策的这个变化，没人知道。当然现在呢，又恢复了，有的人坚持下来的啊。甚至有的人离开了，现在有些人又回来，那么把这个递交上去，那么待够了5年，10年内待够5年的，那么很多人也已经拿到了这个斐济的这个公民身份啊，但是呢，我们这一批或者是下一批，就是你即将现在来的人，你还在这待5年，你想5年以后那要承担多大的风险？尤其是我觉得这个风险的这个越来越高，比之前还要高。为什么这么说呢？因为斐济政府现在努力的
想跟这个新西兰和澳大利亚，那么互签，就是可以自由的到这个澳洲和新西兰工作，或者自由的到澳洲和新西兰去旅游。你想，如果说他想达到这个目标的话，这个斐济政府想达到这个目标，那么他必须做一件事情，就是切断这个斐济的这个移民通道。你要想，如果来这儿待5年，又没有英语的要求，也没有任何的要求，那么你又在这儿轻松拿到这个斐济的这个护照，那么你就去澳洲和新西兰了，那岂不是这个太容易了，是吧？那不可能的，澳洲和新西兰绝对会施压，就是在政治上或者从其他方面施压，让澳洲、新西兰让斐济，如果说你想跟我们互签，你必须得切断你的这个移民政策。所以说，我认为就是现在你想来斐济，通过这个退休移民拿这个身份，我认为这个是有极大的风险。好了，今天呢，我就重点讲这个5个这个关于退休移民来到斐济所要承担的一些风险。斐济呢是一个就是这个自然条件特别好的一个国家，虽然这个国家非常的小，但它处的这个地理位置是在南太平洋的中间。那么它的水和空气呢，也是算是世界上第一的，绝对是毫无污染的一个地方。那么作为一个退休人员呢，说实话还是挺适合这里，尤其是这里的气候像现在20几度，是非常非常的舒服晚上睡觉的时候盖一床薄薄的被子，那么就而且呢，作为老年人呢，这里也很不容易生病，因为老年人都怕冷嘛。那么这个位置呢，确实适合退休。但是呢，如果你不到45岁，那么你最好不要办理退休移民。我个人的话，最好是50岁以后，那么你有一定的经济基础，那么你来到斐济，我认为是非常非常不错的一个选择。如果你年轻，那么想来斐济呢，最好是办理其他的这个签证，比如说这个有投资签证，还有这个陪读签证。如果为了孩子读书，那么陪读。还有呢，就是什么就是工作签证。当然，如果你找到雇主的话，工作签证这些也不错。总的来说呢，我斐济Daniel是欢迎更多人来到斐济，我们一起快乐幸福的生活。好了，上帝祝福你们。